从生理生物体内而有的这些电讯号呢，我们把它总称叫做 bioelectric phenomenon， 哦，电生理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好，那在开始之前呢，我想要先，因为我们刚刚说各位其实对电应该是很熟悉才对嘛，对不对？你们上过了很多的电磁学、电路学，你们也做过了很多的电子实验。那我们一般电机系里面学到的这些电，到底跟人体里面的电有什么不一样？哦，我们知道说是说从上礼拜的内容里面，我们知道其实意大利的 Gavani 他其实在大概在200多年前发现了生物体内也有电这个东西。OK， 但是这个电跟我们在电线里面走的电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哦，当然经过了200多年，我们大概都知道说这些其实是一个其实它们本质上都是一样的，就是在单位时间之内有静电荷这样子的移动。OK， 那所以这个单位时间内通过的静电荷的量呢，大致上就我们就把它叫称作电流嘛，对不对？然后它可能会根据电场的感应来决定它的走动的一个方向，所以其实本质上都是一样的。可是它们的类别上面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还是它们其实完全都是一样的？我们先来看一下那个我们在电路学实验里面学到的这个电好不好，也就是跑在电线里面这个电，请问一下它是怎么样子导电的？通常来讲我们导线的材质都是金属嘛，对不对？那金属是怎么导电的？金属其实里面是很多的金属的元素嘛，一般来说我们最常用的是铜嘛，对不对？那铜要怎么样导电？来，我们来那个让同学发表一下意见好不好？来，这一排最后一位同学好吗？这一排蓝色 T 恤，嘿，是，你觉得电线是怎么样导电的？电子嘛，对不对？对啊，很好啊。哦，因为我们知道金属这些元素，所谓的我们讲的这些金属元素，包含铜、离子、铜的这个元素，它其实在外层的价电层，它其实有很多的自由电子。OK， 这些自由电子呢，它其实是跟元素的间接力没有那么强，所以它其实是可以移动的，它会可以受到电场的感应而移动。那我们把这些电子叫做自由电子。OK， 它相对之下还蛮自由的。哦，所以你只要有一些电场的施加，它就会依照这个同电相斥、相吸的这个原理，它就会开始流动，然后产生电流。OK， 那金属这些元素由于它的元素本身的特性很稳定，然后它又有这些活泼的这些自由电子，所以我们常常拿来做导电用，因为它的电阻很低，没错吧？好，那回到我们的重点，生物的体内到底要怎么样子产生这个电讯号，怎么样子产生这个电流？我们有自由电子吗？我想除了机器人以外应该没有人是金属做的吧，对不对？请问一下人体的构造里面会有这些自由电子吗？好像不会有。哎，那我要怎么样导电？你身体里面如果打开的话应该没有很多电线嘛，对不对？你有的是什么？有肌肉， OK， 可能有一些脂肪，可能有一些骨头之类的， OK， 有一些这些有机的组织，那它到底要怎么样产生电流来造成刺激或者是肌肉的收缩呢？啊，为什么我们说它，我们其实在生物体里面可以找得到电讯号呢？哦，所以很明显的，我们其实跟电路学里面的这些电流和导电现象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哦，虽然它本质是很像，都是电荷，但是它们的导电的介质不太一样。哦，在电线里面导电的是自由电子，但是在体内导电的是另外一种带电的电荷，是什么东西？带电的粒子，我跟你这样讲，另外一种带电的粒子，它其实就是离子 ，iron 离子。OK， 我们体内其实有很高的成分是水嘛，对不对？但是除了水以外，我们有很多金属离子或者是一些其他元素的离子。
OK， 常见的包含像钠离子、钾离子、氯离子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它都不是电中性的，它都是有带一些正负电。那如果我们能够让这些电荷在我们的体内做不均匀的分布，我们就可以产生电场，你量到就会是电压。那如果你还可以更进一步的让它产生流动的现象的话，换句话说，你在单位时间之内创造电荷的运动的话，那其实你就可以产生电流。OK， 所以它们其实都是，它们的电本质都是一样，都是有电荷的这些流动，但是它们的介质不太一样。OK， 所以我们在这一个章节，今天的这个 topic 里面，其实我们要讨论的就是在细胞的这个 scale 上面。OK， 细胞的这细胞体内外，它的一些离子的分布所产生的一些电性的效应。OK， 好，那凡是讨论这一个现象的科学呢，我们给它一个名字叫做电生理学 （electrophysiology）。后面这个 physiology 的话，就是生理学的意思，就是我们人体组织的一些生理的所有的生理现象都叫生理学。那跟电相关的，我们就在前面加一个 electro。OK， 所以我们其实就是要探讨这个部分，我们到底要怎么样产生这个电位。 OK， 那怎么样造成电位的改变来传递所谓的电生理电讯息。 OK， 或者电生理讯息这样子。哦，那在了解这些东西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体内有哪些东西是需要电磁机来控制的，或者是我们需要用它在这个组织里边会有电磁机产生的。OK， 好，主要的话呢，就是我们上面写的神经系统，还有我们的肌肉系统这两个东西。哦，那神经系统大家都很应该都很熟悉才对，就算你不是第三类组的同学，你大概也上过生物嘛，对不对？你也上过一些健康教育，你知道其实我们人体里面是靠着神经来传递讯息的，告诉你哪里痛 ，OK， 或者是告诉你肌肉应该什么时候施力，做什么样子的运动。OK， 那怎么样子去沟通这些资讯呢？其实它里面神经系统里面跑的就是电讯号。OK， 所以我们必须要适当的在神经细胞之内产生电讯号，然后还能够让它在这些不同的端点能够互通有无这样子。OK， 那除此之外呢，肌肉细胞也是另外一个会产生电刺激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系统。哦，因为我们所有肌肉的收缩，你只要出力，其实都是肌肉收缩的现象。肌肉要怎么样收缩呢？其实就是给它电刺激，它就会收缩。OK， 那所谓的电刺激就是由神经系统传递过去的。OK， 然后会产生一些肌肉的里边一些蛋白的一个位移，然后产生张力这样子。好，我们就可以出力。哦，这两类的细胞呢，我们都把它叫做可激发细胞 excitable cell。哦，因为它都可以受到电位的刺激，然后去改变离子的分布，创造出一些电位。OK， 哦，那到底是什么电位？我们今天稍后就会讲。哦，那这些细胞所产生的电位大概是多大呢？哦，我们说人体又不是只有电路板上面会有电讯号，人体里面又有电讯号。那人体所产生的电讯号大概有多大？上礼拜稍微有提到一点点，不过我相信各位都忘了，应该没有人还记得，对不对？但是没有关系，忘了也无所谓。但是你大概有一个印象，是人体或是生物体内所产生的电讯号，其实相对上来讲是蛮小的。哎，跟你一般接触到那个几伏特来比，应该是小蛮多的，的确是蛮多的。各位可以在上面看到一些数字，哦，我写的是-50到-100 millivolt， 然后到正60个 millivolt， 这什么意思呢？哦，他在告诉你的是，一般来说我们的可激发细胞它所产生的电位 OK， 我们这个电位是有方向性的，哦，它的定义是细胞内相对于细胞外的电位，或者是我讲膜内细胞膜内相对于膜外的电位。在平常的时候 roughly 大概是在负的部分，负的50到负的100，到底数值是到多少会根据你细胞的形态生物的形态而有所改变。 OK， 然后当它接受到刺激的时候 OK， 它会产生另外一个新的电位叫做动作电位，它会迅速的把它的这个我们刚说的这个细胞膜电位呢，从负的
几十到上百个 millivolt 上升到大概五六十个 millivolt 这个 scale。 OK， 所以呢这个大概就是它的 range。 好，你刺激它的时候它就会跳上来，而不刺激它的时候它就会降回去，这样子。 OK， 所以它就可以传达一些资讯，这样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嘛。那这些伏特，这些 millivolt， milli 大家都知道是十的负三次方，一个 millivolt 的话等于是千分之一个伏特。各位的那个，通常来讲我们使用的干电池的在全新的状态之下是应该是 1.5 伏特、哦、所以换句话来说它是1500个 millivolt。 我举这个例子是要告诉大家，就是我们神经细胞或肌肉细胞所产生的这些电讯号其实是远小于我们生活环境会接触到的这个电位，它其实还蛮小，并没有很大。 OK， 好，所以应该没有问题嘛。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根据不同的这些肌肉系统或是神经细胞的，我们其实在不同的位置上面所量测到的这些电生理讯号呢，我们也有一些不一样的名字。我们用这些名字来做一些分类，最常见的呢大概会有这几个。好，那这几个其实如果有印象，上礼拜我们也有稍微提过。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三个名词里面呢，它其实都有一些特征，包含了一开始它都说是 electro 开始的一个字根，那 electro 是跟电有关系的嘛，那因为我们现在讲的都是电生理讯号，所以一定有这个 electro 这个字。那后面都会有一个 graphy， OK， graphy 代表在这个地方代表的是图表的这种方法。好，我们把这些电讯号记录下来形成一个图表，那作为临床上诊断的一些依据。 OK，对，这个是 graphy 的意思。那中间的地方的那个字根呢，就是告诉你说这个电讯号到底是来自于哪里的。以第一个来讲呢，它是 cardio， 那 cardio 我们刚之前讲过，它其实是心脏这个字的字根，所以 electrocardiography 讲的就是心电图。那简称来讲的话，我们通常会把它叫做 ECG， 但是在很多临床的那个设备或者是系统里面，我们有时候也会讲 EKG。哦，这两个名词虽然不一样，但它其实是一样的东西。为什么有的叫 ECG 有的叫 EKG 呢？因为 K 这个字根是来自于德文的字，德文里面的 cardium 前面那个不是 C， 它是 K。 哦，不过发音非常的接近，这样子。哦，那所以 EKG 是因为之前我们在研究电生理讯号的时候，其实在德国的部分他们也有很多显著的很多著名的研究成果。哦，所以很多的研究是延续那个地方过来的，那名称就会跟德文里面的名称会比较接近。 OK， 好，哦，这个是 EK， 这两个都是一样的。到目前为止我接触到临床的人员里面，有人也是讲 ECG， 有人是讲 EKG， 都有。哦，所以他们两个其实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哦，那第二个的话呢是大脑里面的神经细胞。 OK， 大脑里面，大脑很重要啊，对不对？它基本上就是我们整个人体意识啊、记忆啊，或者是感觉、运动，全部的神经中枢都在那个地方，所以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神经细胞。 OK， 那他们在工作的时候一样会产生一些神经讯息。 OK， 我们就把它叫做 electroencephalography。 OK， 中间那个 encephalo 那个字的字其实就是脑的意思。好，那简称的话呢就是 EEG。 那第三个呢则是跟前面两个跟第二个不太一样的，就是它其实是代表是肌肉所产生的一个电位。哦，那肌肉可以是任何的肌肉，比如说你的二头肌， OK， 或者是你大腿的肌肉，或者是你其他身体周遭的这个骨骼肌都可以。哦，它是一个比较广义的字。哦，那我们就使用 muscle 所延伸出来那个 myo 这个字当做我们的字根。哦，就叫 electromyography。哦，这都是在临床上面，这三个都是在临床上面使用非常多的一些生理的电讯号。 OK， 那我们在下礼拜也会对这些讯号的一些特征或者他们的一些应用多做介绍。那今天我们会在比较基础的地方琢磨比较多，就是怎么样产生这些讯号的。 OK， 好，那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地方也会产生那个电讯号，比如说有人是研究胃电图，胃部的收缩所产生的电位。哦，甚至肠电图也有这种东西。哦，或者是眼电图。哦，眼睛在运动的时候活动的时候，它其实也会产生一些电位改变，包含是视网膜上面也会有，或者是眼睛的周遭的肌肉也会有。所以其实有很多不一样的这个电生理讯号，那只是我们这边这三个比较常在用，所以我们抓出来特别讲，这样子。好。
回到我们正途，我们到底要怎么样产生这个细胞膜的电位呢？哦，这个 membrane 的意思就是我们的细胞膜，哦， potential 是电位嘛，各位应该知道，所以这个其实翻成中文很简单，就是细胞膜电位。这个研究呢，虽然我们在200多年前 Galvani 就已经发现了生物体内有电这件东西，但是其实比较有系统的研究是这个世纪才开始的，哦，为什么会拖那么久？原因很简单嘛，你要研究的电位是细胞膜电位，细胞很大还是很小？很小，非常小，而且我们要量测的是细胞膜内相对于膜外的电位，所以最直觉的方法就是你必须要能够 attach 到细胞膜内的电位，相对于它膜外的环境里面它的电位差是多少。细胞很小啊，所以量测这件事情简不简单？当然不简单，所以光这一步就拖很久了。再来呢，我们要量测的电位是细胞还在最好的状况之下，是细胞还具有生命状态之下的电位。如果今天它已经死的话，那保准它电位会跟活的时候不一样。 OK， 所以换句话说呢，其实你要在这么小的细胞，而且在它还活着的时候，还 active 的时候去量它的这个对电刺激的反应或者它电位的变化，这其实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好，那这个研究一直到了20世纪初的时候有一个很大的进展。哦，原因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找到一个细胞非常好用，那个细胞呢在我们的 squid 上面。有人知道 squid 是什么吗？就是小卷。 OK， 就是你在吃海鲜里面的那个小卷或中卷那些东西，那个叫做 squid。 哦，或者是有人会把它叫做透抽套丢。 OK， 那个叫做 squidSquid 在这个地方帮了什么忙呢？我们发现 Squid 很特别的，就是它在它的身体里面有一些神经非常的大条。多大呢？它的直径可以到1 millimeter。 1 millimeter 意思就是你眼睛就可以看到那一条。哦，这个 scale 算是非常大的哦，一般的细胞没有在那么大的哦。哦，通常来讲我们的神经的这些纤维或神经的突触，它的大小我们是用 micrometer， 10^-6次方，数十个 micrometer 到 micrometer 这个等级的，但是这个是1 millimeter， 所以很大。哦，我们发现呢，哎，这个 squid 很好玩，它在那个它的这个整个表面肌肉层上面呢，它会有很多很明显很长的这些神经突触。 axon 的话就是突触的意思。哦，因为很大，所以我们还把它叫做 giant axon， 不是 giant squid， 不是大乌贼，是乌贼上面的大突触。哦，它多大呢？1 millimeter 直径。所以换句话说，哎，我如果想要去量测这个突触内部的电极的话，这是有可能的。而且呢，虽然不是很简单，但是也不是那么难，你只要把一根电极的针插进去就可以了，至少你看得到，或者是显微镜里面应该是非常清楚。 OK， 所以当我们发现这件事情之后呢，哦 OK， 我们开始能够有系统的来针对细胞膜的电位做一系列的研究。哦，我们甚至可以把它放在不同的离子浓度里面看它反应是怎么样子，或者是我们可以对它施加不一样的电刺激看它的反应是如何的。哦，这都有助于我们了解细胞膜的结构还有它们的功能。哦，那即便是如此，其实还是花了我们不少的时间，大概20几、20-30年的时间来去了解细胞膜真正的一个结构。哦，那我们现在所采用的细胞膜的这个模型大概就是我们常讲的 HH 模型， HH model。 它是由这两位先生，一个是 Hawking， 一个是 Huxley， OK， 他们两个所共同提出来的。那他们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卓越的贡献呢，在1963年拿到诺贝尔奖。OK， 哦，那其中啊，那个 Hawking 在那个获奖的时候有讲了一句话，还蛮好玩的，就是他说他觉得这个乌贼应该也要得奖才对，因为如果没有他的话，我们不可能会有这些成就。你就知道说，其实他对我们的影响还蛮大的，对这个细胞膜的影响、研究影响还蛮大的。哦，那我们讲了半天，到底在哪边呢？乌贼大家都吃过，但是它的突触你一定没看过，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一只完整的乌贼长得像这个样子，其实它不叫乌贼，它叫做透抽啦，它长得像这个样子。那它的背部上面其实会有很多的神经，那其中有几条比较
很明显的呢，我们就把它叫做 giant axon， 在这个地方，好、哦，这个是它头部和头足的部分。好、哦，那看照片不如给各位看影片一下哈、哦，让你们知道它到底长了什么样子，然后它的刺激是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有准备了一个影片，它其实是在1970年代，将近50年前，在英国的实验室里面拍摄的影像的影片，所以给各位稍微看一下。这个我先讲一下，这个影片长度不会很长哦，只有2分半钟，它里面内容大概就是要让你看一下当时的这个乌贼的解剖实验大概怎么进行的。它是1970年的实验，但是它是模拟当时1936年的时候，他们这个样这位先生他在发展这个乌贼实验的时候的这个过程，还有他的简单的一些实验的一些结果哦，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那不过遗憾的，这个是纯粹都是英文的配音，而且你也知道50年前录的声音其实品质不是很好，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各位可以练一下你的听力，然后回去在网络上面就可以找到这些影片。那我发现其实也有人把它放到 YouTube 上面，所以你其实都可以找得到。好，那我现在就放给各位来听一下。And on each side, close to the inhalar opening of the mantle cavity, a large gap. This is called the stellate gap.你可以看到它把上面的一些脏器移除，下面出现了这个一条一条的细细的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说的 axon。 它里面有一直讲到 ganglion 这个字的话是神经节的意思，然后这个是在显微镜底下看到的状况。上面这个小小的其实是其他的小神经哦，真正的 giant axon 是这一个，就是下面那个很大块白白的那个就是 giant axon， 所以各位可以看得出来跟一般的神经的大小是差很多的。Closer examination of the dissected ganglion confirmed this, and detailed studies of its histology convinced Young in 1936 that each of these tubular structures must be a single nerve fiber, a giant axon formed by the fusion of very many small ones. Young confirmed this hypothesis.这个是电刺激器，他用这个东西去施加一些电刺激。哦，所以各位看到了，死而复生了哈、哦。OK， 大概就这样子而已哈、哦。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自己去看一下。那你可以看到最后那一幕的话，就是它其实就是利用很简单的一个电刺激去刺激那些 axon， 那 axon 是连接到它的身体的那个它的 wing， 它的那个翅膀或者是它的那个身体的结构了，所以它就会开始收缩。 OK， 哦，那即便它都已经被解剖开了，头都被剪掉，但是它还是可以做这些动作，所以还蛮特别的。 OK， 所以我们发现了这一个 giant axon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拿它来做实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哦，这个其实，对我们的研究的影响很大。那这个实验大致上的装备大概是怎么样子呢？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些图画给各位看一下。在上面这个地方呢，这一条其实就是我们的 axon。OK， 那你要观察它的刺激现象的话，首先第一个你要有能够产生刺激的东西嘛，这就是我们 electronic stimulator， 哦，电刺激器。我们可以去调整送出这个刺激的电位的大小还有时间上的长短，哦，是怎么样子的脉冲从这边送进去。那此外呢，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微小的电极，针刺电极，你把它刺进来之后呢，因为电讯号很小，所以要经过适当的放大器，我们用 amplifier 来做一个表示，哦，达到电位放大的功能，然后就可以接到像比如说示波器这样子的电位观察的仪器上面，你就知道它的
反应是怎么样子的。下面这张图呢，就是在整个量测过程当中你很有可能接收到的一个量测曲线。哦，那一开始的地方呢，这个地方电位本来是零嘛，相对电位是零，然后刺进去之后呢，开始会往那个 resting potential 下面移动。 resting potential 代表就是在整个电位稳定的状况之下，平衡的状况之下，细胞膜内相对于膜外的一个电位差。 OK， 所以是一个稳定状况的一个细胞膜电位。哦， roughly 我们刚刚有看过-100 to -100，类似在这个 range 里边。哦，在这个例子里边，它是对到大概是-80个 millivolt。哦，这边的单位是 millivolt。然后呢，刺激开始之后呢，我又一旦这个刺激够大，引发了这些细胞的反应之后呢，它就会产生一个叫做动作电位的东西。那动作电位的话呢，它可能会到正50个 millivolt 这样子的一个 scale。然后呢，从刺激这一端，从这一端呢开始传递过去。哦，到这个地方被我们的讯号接收到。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就会产生一个电位的变化。哦，这一个电位的上升我们就把它叫做 action potential。 哦，有时候中文的话我们通常是翻成动作电位。哦，那除此之外，各位可以注意到这个地方有一个电位小小的波动，我们把它叫做 stimulus artifact。这个东西是怎么来呢？原因是因为在这个地方你产生刺激的时候，难免会造成一些电场的波动嘛，对不对？那这一条神经呢，它基本上是浸泡在我们的等张电解质液里面的。换句话说，这整个环境其实都是导电的。OK， 所以这边电场的变化呢，这个电场急剧的变化呢，也会传到这个 amplifier 上面，而造成一些部分的电位的波动。哦，那这个部分的电位改变其实基本上它是非常及时的，所以这个我们通常也会把它叫做，虽然它是一个 artifact， 但是我们也会把它当成是一个 signal， 告诉我们什么时候产生刺激。 OK， 那这一段时间上的延迟，请注意一下下面这个表里面横轴是代表时间嘛，对不对？从刺激开始到 action potential 产生，其实它这一段时间所代表的就是 action potential 从这个刺激点移动到这个地方，也就是接收讯号的接收处所需要的一个时间。 OK， 那量测这段时间有什么样子的好处呢？因为你有了时间，你有了距离之后，你就可以得到什么？速度。什么的速度？电讯号传导的速度。 OK， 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这些电位生理电讯号在不同的神经或者是在不同的介质底下，它传递的速度会有多快。哦，所以虽然这一个整个实验的配置非常的简单，但是其实它可以做的研究还蛮多的，包含了它可以告诉你说，哎，它在不同的环境底下，也就是不同浓度的电解质液底下， OK， 你的这些 axon 它会怎么样子反应，它会有怎么样子的一个动作，以及你今天要在不同的电刺激底下，它又有怎么样子的反应。哦，那甚至呢，它可以告诉你说，哎，今天传导速度到底有多快。哦，那这些都是对我们来讲都是一些蛮重要的一个讯息。OK， 好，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个小小的结论，到底为什么会有电讯号呢？人体为什么会有电讯号呢？哦，它靠的其实不是自由电子，它一样是有电荷的移动，不过这个电荷是来自于我们的离子。哦，那刚好离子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其实还算蛮多的。哦，我们身体里面其实是一个富含离子的环境，所以我们说它其实是一个电解质液这样子一个库。哦，OK， 所以它可以有具有导电性，我们只要让它做一些不均匀的累积就可以产生电场，我们刚刚说过了，然后呢让它产生移动的话就会有电流。哦，所以像我们这些肌肉细胞或者神经细胞呢，它基本上为什么会产生电讯号这样子的东西呢？因为有几个特征，包含第一个，它是具有半通透膜，也就是我们的细胞其实会允许这个离子进出。 OK， 这个我们就把它叫通透的一个现象嘛，对不对？如果说它是没有办法接受离子进出的话，那代表离子浓度没办法改变，自然也不会有这些电位的改变。 OK， 所以它一定要能够允许这些离子进出，那这个现象我们把它叫做半通透性。哦，讲半的意思是因为它不是一个自由通透的状况，我们其实可以控制它的进出。OK， 然后此外呢，它的环境里面又有很多这种电解质。OK， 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控制这些通透性呢，来去影响生理的电讯号，哦，来产生
所谓的电刺激。OK， 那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这些所有的 excitable cell 里面可以看到电讯号的一个改变。好，那我们刚刚可以知道的是，只要离子分布不均匀就会有电位了。那实际上到底浓度到底要差到多少才会产生多少的电位呢？它们有没有一些关系式？ OK， 好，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就是这个东西，我们可不可以试着把它做一些比较定量的工作。好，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啦，到底这个浓度跟我们的电位的关系是什么呢？其实很简单哦，它只有背后只有两个因素来去影响而已。这个物理的 model 非常的简单。首先第一个是 fixed dose， fixed dose 是什么东西呢？它其实就是在定义我们的粒子扩散的现象。扩散大家都听过嘛， diffusion。哦，它告诉你什么呢？就是在一个 free space 里面，我们这些自由的粒子它其实会根据浓度的分布来做移动，会从浓度高的地方移动到浓度低的地方，不管是气体或者是液体，这些东西都是一样，只要它有移动的能力，它会都会具有这个扩散的现象。那这个 fixed first law， fixed 其实有两个 law 哈，那 fixed first law 就是在稳定的状况之下它的扩散的一个速度。哦，它的公式非常的简单，就这样而已。OK， 那这个公式讲的是什么呢？左边这个 J sub K， 哦，请注意一下，我们现在只看单一的离子就好了。虽然我们体内有很多离子，但是我们先从钾开始。K 其实就是 potassium， 也就是钾离子。哦，那 J 的意思呢，代表的就是 diffusion flux。flux 各位应该都听过 ，flux 它其实是一个粒子的流量。哦，也就是单位时间通过单位截面积的粒子个数，大概是这个概念。我们说呢，这个扩散的这个 flux 呢，大概会等于什么东西呢？哎，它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简单的等式。等号的右边呢，包含了这个 d。哦 ，d 我们是一个常数，我们把它叫做 diffusion coefficient， 扩散常数。每一个粒子呢，根据它的扩散的能力呢，它都有不一样的扩散常数。扩散的越快，那些粒子通常 diffusion coefficient 就会越大。那有时候我们也会有给它另外一个名字叫 diffusivity， OK， 好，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我们的 diffusion flux 就等于 d 再去乘上右边的 dx 分之 dk plus 的 concentration， 这个中括号代表是它的摩尔浓度。OK， 我们刚刚说过嘛，浓度越高的会往浓度低的地方流动，所以它是跟浓度的分布有关系的，对不对？好，那这个微分呢，它其实 x 代表是空间中的方向，所以对空间中微分的概念就是说，哎，它是不是在空间中具有差异？如果说每一个地方的浓度都一样的话，那你对它微分的结果是零，对不对？零的话，那代表的就是你并不会有扩散的流动。那反之，当你浓度不均匀的时候，产生一些浓度的 gradient 的时候呢，哎，它就会有一些流动的现象。其中流动的方向呢，跟浓度分布的方向刚好相反，因为它是从多到少，所以前面会有那个负号。OK， 所以这个物理的公式真的很简单，其实就是解释大家都懂的道理而已。好，那其中大不了就是前面有一个 diffusion coefficient 来去定量它的扩散的速度。哦，所以这个东西 fixed dose 告诉你是什么？告诉你是物质浓度不均匀的时候，它一定会有扩散。那离子当然也是所谓的物质或粒子的一种。当你离子分布不均匀的时候，它会不会扩散？会。包内和包外的浓度不一样的时候，它一样会想要从浓度高的地方往浓度低的地方移动。OK， 所以这个是第一个影响它的一个动力。那第二个影响它的动力是什么呢？哎，大家应该很熟悉，叫做 Ohm's Law。 什么叫 Ohm's Law？ 其实就是库仑定律的意思嘛，欧姆定律，它就是告诉你异电相吸，同电相斥嘛，类似像这样子的道理。也就是说，你空间中如果有一个电场存在的时候，带电粒子就会受到吸引。其中呢，它所产生的这个 flux， 带电粒子所产生的这个流量呢，哎，大致上会跟后面这个东西相等，这一串相乘的东西相等。这一串相乘的东西是什么呢？首先你看一下这个，这个 turn 一样是一个微分，对空间中的微分，其中 v 代表是什么呢？
V 代表的就是空间中电场的分布。好，所以它告诉你了，为什么会产生电信上面的吸引呢？就是因为有电场分布。如果今天没有电场的话，那对空间的微分，一次微分的话为零，那所以通通不会有电，不会有离子的流动嘛，电荷不会移动，因为没有电场。但是一旦有电场产生的时候呢，诶，它就会产生一些电信的吸引。那其中呢，一样异电相吸，同电相斥，所以呢，它所吸引的方向、运动的方向跟电场的变化方向相反，所以前面会有这个符号。除此之外呢，前面还有几个常数，我们可以看一下、哦、包含了第一个，哎，我们从这个后面这个 term 往前看好了，这个是离子的浓度。那想当然，离子浓度越高的时候，受到的吸引就会越强嘛，对不对？单位时间内通过的这个数目就会越多嘛。OK， 所以这当然跟离子的浓度成正比。那还有呢 ，Z 代表点 ionic valence。OK， 比如说以钾为主的话，以钾为例的话，钾是带一个正电，所以它的 Z 就是正一。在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就带正一进去就可以了。那如果是 potassium， potassium 就是钾。如果是 sodium 钠的话呢，一样是正一；如果是钙的话呢，就是正二；啊，如果是氯的话呢，就是负一。OK， 所以这个就代表它的加电量。那在这个例子里面，我们就用正一带进去就好了。那除此之外，还有前面这一个 mu， 这个东西代表的是 mobility， 有点像是粘滞性这样子的东西。OK， 所以离子的粘滞性如果越，它不是粘滞性，它是流动性，我应该这样讲。好、哦，粘滞性是 viscosity， 那它有点像是粒子的这个流动性，流动性越高的话，越容易受到电性的吸引。OK， 所以大致上呢，它就等于这些东西乘起来的结果。好，所以你就知道了，今天把一个离子丢到一个电场里面的时候呢，它就会受到两个东西的影响，一个是浓度扩散的影响，另外一个是电场吸引的影响。那当它们达到一个稳定的状态的时候，代表是什么？哎，物理里面最喜欢讲的东西嘛，对不对？稳定的时候就是两者的流动净流动效应为零，换句话说就没有净分布上面的差异，你还是会有一些动态的流动，但是呢，你的流入和你的流出呢，其实它就会处在一个稳定的状态。Okay， 换句话说呢，当这两个 flux 加起来等于零的时候呢，就是我们所谓的稳定态 steady state。 OK， 好，所以换句话说，这两个加起来等于零，我们来解一下就知道电场跟浓度之间的关系是什么了。因为里面公式里面有的是什么？浓度分布嘛，浓度分布嘛，还有电场嘛，对不对？剩下的是什么？剩下通通都是常数，不是扩散系数就是 mobility， 就是这个价电子量，对不对？所以你只要联立起来， suppose 你应该可以解出这个公式是什么了。好，所以我们就来试一下哈，把这两个东西加起来等于零。那其中 diffusion coefficient 的部分呢，在考虑离子的状态之下，它有一个很简单的关系是、哦、我们可以把它带进去，你就可以知道哦，这我把它带进去，第一个那个 fixed law 哈、哦，乘上这个部分的话呢，再去加上那个 Ohm's law 的话，所产生的 flux 会等于零 mu 乘上 z。 我们刚刚说过 z， 因为现在钾的带电量是正一，所以带一进去就好了，所以我们这边就不写了。再来呢，它会乘上钾离子的浓度，再乘上电场在空间中的微分，这样会等于零。OK， 那在这个地方我们稍微整理一下，因为我们想要看到的是什么东西，是想要看到电场和离子浓度的关系。好、哦，所以这两个 topic 我们一人一边。OK， 我们先让左边是我们的 ，sorry， 我们把这一个电场的大小呢，先摆在其中一边。哦，那剩下的都丢到另外一边去。这边移项过去，所以还有留了一个负号，其中 mu 的部分两个 term 都有，所以可以把它消掉，只留下的常数是这个地方 kt 除以 q， 前面还有一个负号。哦，我刚刚忘记了去解释一下 kt 哈、哦、，k 是波兹曼常数 ，t 的话是绝对温度，大 T 代表是绝对温度。
Q 的话代表是那个电荷的电量，单一电荷的电量，所以这些东西都是常数。OK， 等于它乘上什么东西呢？乘上钾离子浓度分之一，因为要移项过去嘛，对不对？然后呢，再来是 dx。OK， 然后你发现这个等号左右两边其实都是对 x 做微分嘛，对不对？对空间中的方向做微分，所以你只要两边都做积分，这一个微分就全部消掉了。然后呢，再来呢，你可能要对这个空间中再做一次积分，因为我真正想要看到不是电场的变化量，我想要看到的是电场的大小，对不对？尤其我现在有兴趣的是什么？我想要看到的是细胞膜的电位嘛，也就是细胞膜内相对于膜外的一个电场，所以我要怎么做？ OK， 我想要知道的是这个 membrane 的 potential。对不对？ Membrane potential 我是怎么定义的呢？是细胞膜的内部去减掉细胞膜的外部的电位差，对不对？换句话说，其实就是对左边做积分的动作，然后从细胞外积到细胞内。 OK， 所以你就会变成是 V in 减掉 V out， I 代表 in 的意思， out 代表、O 代表 out 的意思。哦，那这个东西会变成什么呢？变成是后面这个整个 turn 去做一个积分的动作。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哈，因为这个地方是常数，所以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叫出来？常数积分没有差嘛，对不对？所以再来 ，OK， 对什么东西做积分呢？对这个东西做。来，这个东西积分会是什么 ？Nature log， 各位微积分还没有丢掉嘛？大概还记得这个东西，对它做积分叫做 nature log， 对不对？所以这个 term 算出来以后呢，其实是 nature log 对数里面的是里面的浓度减掉外面的浓度 ，OK，nature log 里面的钾浓度再减掉 nature log。里面外面的钾浓度，但是我们知道对数相减其实就等于里面的这个东西相除嘛，对不对？所以进一步的化解一下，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电位 ，sorry， 我画一下黑板哈，这个东西会等于什么东西呢？前面的这些常数都留着，里面只剩下 long natural log， 然后呢？就变成这样子 ，OK， 可以哦。所以其实我们只是把它简单的去解一下联立方程式而已。哦，也就是我在下一页的投影片所想的这样子。所以你如果忘了没有关系，看投影片也可以。OK， 所以我们的结论是什么呢？经过了积分的过程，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东西。不过你仔细一看，好像黑板上面写的跟投影片上面写的有一点点不太一样。注意一下 out 和 in 的地方，不是真的不一样哦，我只是在投影片上面的把这个符号收进去而已。OK， 所以他们是完全一样的东西哈、哦。把这个符号收进去里面的话，那分子的地方就会变成 out， 就是细胞膜外的电位，浓度 ，sorry。然后分母的地方就会变成是in 就是细胞膜内的那个浓度了。OK， 所以它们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东西哈。那我们知道 nature log， 它其实也可以用那个一般的实对数来做一些转换。OK， 藉由nature log 的这些转换，我们可以用一些常数来做转换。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反正波兹曼常数是一个常数嘛，大家都知道是多少。Q 电荷电样大家也都知道多少。T我们现在要看的是什么？人体是恒温动物嘛，对不对？所以温度多少？请问一下各位，温度体温多少？37度差不多吧，对不对？37度的话，代表等摄氏37度等于绝对温度310度嘛，
对不对？加上273，好，所以把这些东西通通都丢进去之后呢，你就会得到右边那个右下角红框框那个等式，哦，等于0.0615，我顺便抄一下好了，0.0615乘上 log 十，留下 log 十是因为 log 十通常会比较好算 ，OK， 然后外部的钾离子浓度除以内部的钾离子浓度，好，别忘记了，这整个算出来的单位是伏特。OK， 好，所以这个公式你可以看得出来。请问一下，在一般的状况之下，细胞膜内的钾离子浓度比较高，还是膜外的浓度比较高？你要不要猜猜看？我们说一般的状况之下的意思是，在稳定状况之下，你的细胞膜电位嘛，对不对？哦，我们刚刚说一般的细胞膜电位大概是多少？-60 to -100 ，roughly， 不需要知道非常精准的数字，但是你大概知道是负的，我们看正负号就好了。换句话说呢，这个 term 所计算出来的结果是负的。还要怎么样让这个东西计算出来的结果是负的？让对数这个里边的东西小于一就可以了嘛，对不对？那小于一的结果就是告诉你，胞内浓度通常大于胞外浓度。OK， 就是这样子而已。哦，所以对于钾离子来说的话呢，原则上一般的生物体内的钾离子浓度都是胞内远大于胞外。哦，等一下我们会看到一些数字哈，但是浓度差异大概是数十倍之多。哦，所以如果单纯是以扩散这个角度来看的话 ，diffusion 这个角度来看的话，里面浓度比较高，外面浓度比较少，所以这些粒子一定被往外面推。好，它一定是往胞内由胞内往胞外那边扩散。可是你知道负几十个 millivolt 其实是我们的 steady state 嘛，对不对？是细胞膜电位的平衡状态。为什么在这个时候会维持平衡状态呢？就是你 diffusion 跟我们的 drift， 也就是电性吸引的这个flux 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换句话说呢，虽然你扩散一直把它往外推，你一定有另外一个力一直把它拉进来，让它维持一个稳定的状态嘛，对不对？那这个力怎么来的？就是我们的电位来的。由于我们一般的细胞膜电位都是负的，那我们知道今天有一个那个钾离子是正离子嘛，对不对？它当然会往负电位的方向去移动，所以它会拼命的想要跑进来。这两个东西平衡的时候呢，就是我们的 resting membrane potential。好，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画了一个示意图，非常简单的示意图。中间这个地方这一层代表的就是我们的细胞膜，那这个地方呢代表的就是我们的钾离子。一般来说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两个箭头，单纯如果以 diffusion 扩散现象来看的话呢，我们会想要把钾离子推出去，因为里面浓度远高于外面的浓度。好，请注意一下，这一条细胞膜的下面代表的是细胞膜内，往上的地方代表的是细胞膜外。好，所以 diffusion 的话呢是往外面去进行，可是因为内部的电位比较低，细胞膜电位是比较低的，所以相对来说细胞膜内相对于膜外来讲大概低了几十个 millivolt， 所以它会把钾离子这个正电钾离子呢把它拉进来。哦，它们会维持在一个稳定的状态。到目前为止吗？ OK， 好，那我们就先到这边休息一下。